球员有多厉害。我就跟你们科普一下，你看他在场上漫不经心的就给你传一个，给你走一个，但是布教授他变得太多了，他真的是，你如果能看懂布教授的踢球，那你就是一个真正的球迷。布教授，我吹你吹，不是我说你说的没错吧？你看看你虽然有42的速度，但是你超级厉害啊！布教授来等会见我好不好？见我一面，见我一面，你也就年长我3岁，好吧？见我一面。萨拉赫，我跟你讲，今年我就跟你讲，你是阿扎尔走开，萨拉赫你听我讲，萨拉赫你听我的。